这是 CFOG 的电子后脖规，然后使用方式是后面有颗旋钮，可以把它松开，就可以调整后脖片。然后后脖片上都会有些尺寸，像1 mini， 然后 0.9 mini， 然后这些后脖片加起来就会是它上面 LCD 显示的数值。然后我们要测量这个的间隙，然后把这个装进，然后放进去，放了进去代表可以过，然后我们再增加一片厚度，然后再把它装进，然后再放进去。如果放不进去，代表 no go， 就是不行。尺寸过大。